女士，有什么需要帮助的吗？我想看看耳机，不要全包的，有点闷。还有啊，不要入耳式的，太伤害耳朵了。最后，不要挂耳的，那样容易漏音。好的，了解。还有啊，音质要好，续航要顶，还得防水防汗。行吧，我这边帮您看一下。还有啊，我的预算呢只有100多，因为我没钱。等等，我这还真有。来看看这款塞纳 S3S 夹耳式耳机，100多价格，运动健身绝配，不会像骨传导那样戴起来耳朵痒痒的。它采用气传导，音质呢会更好，并且与其他挂耳式不同点在于它们挂在耳朵上是贴在耳朵外面的，而它的角度却是挂在耳朵里面的。这种设计直通耳道，所以声音传递更集中，更不容易漏音，而且不松不紧。关键是单个耳机它的重量才5克，所以佩戴起来很舒服，也不会影响戴眼镜。话不多说，咱们呢直接感受一下音质。良好的声音效果，但同时还兼备环境音检测。走路带它，随时监听周围环境；工作带它，沉浸头脑风波；娱乐带它，音乐会如临现场。还有你最开始提的续航问题也不用担心。作为一款蓝牙耳机呢，它的续航能力非常的抗打，连续听7个小时根本不是问题。那我夏天经常运动，这个耳机防水防汗吗？会不会这样一甩它就掉啊？机身采用了 IPX4级防水，防水防汗，运动带它随便造，这么好。那你说说它有别人没有的？今天是碰到茬了。我们手机 APP 上还有6种音效模式和自定义手势，这可是100元价格里面几乎没有的。您看怎么样？哪里付款啊？